你有梦？你在做梦啊？我在做梦啊！让我们欢迎参赛者王佑宁带来的梦醒了。下一位陈焕宇，请准备。想起你描述梦想天堂的样子，手指着远方画出一栋一栋房子，你傻笑的表情有那么诚实，能认真的一刻开始，你给我一个到那片天空的地址，为你手中的的我写了回执，回到有句落魄和别背叛的城市，唯一收容的只是我自己的影子。想跟着你一辈子，至少这样的时间没有现实。想赖着你一辈子，做你感情里最后一个天使。如果梦醒了还在一起，请容许我们相依为命，绚烂也许一时，平淡走完也是，是你选择我这样的男子，就怕梦醒了一分两地，挽不回这场分离。爱能